是非常高度的肯定。首先要谢谢黄委员的鼓励，其实我们要表示惋惜啊，惋惜这个机会怎么样？要不然你现在有可能成为央行储备总裁人选呢？不敢不敢不敢，那个主席过奖了。那个今天有很多委员啊，都提到有关于可能大家可能现在讨论的话题啊，在日本实施负利率以后，那可能对于央行在这一次的报告当中，对于负利率啊所提出来的正反两面啊的评估，那也非常关心台湾接下来可能基本上面啊的走向。那不过我想要首先点出来的，或许有一点跟过去委员所提出来的问题啊继续延续啊，就是说我们现在明目上面啊的利率虽然看起来还不是负的啦，大概还有一点多，但是你如果扣掉通膨率的话，事实上我们实质的利率啊已经非常非常低，甚不至过去在年我们的物价是下跌的。对，但是你是只有2015年比较特别嘛，因为那个时候油价下跌的原因嘛，所以实质的利率看起来会稍微高一点嘛。但是我看过去这几年实质上面，我表整理出来，包括2011、2012都是呈现实质负利率的状态。那2016年，我看您的报告啊，就是说，如果是用 Global Insight，你对于Global Insight 的通膨，它的预期是0.9，我们主计总数是0.65嘛。那这样看起来的话，今年实质上面的利率也不会像去年，因为可能通膨变成负数而有这样子的情况啊。不过我要直接问的一个问题是说，我们大家虽然都了解了，就是说，其实比较低的利率啊，是在刺激整个景气，希望大家把钱能够往消费或是往投资的方向啊去迈进，但是这个政策老实说也实施了蛮多年的了。那对于这几年实施这样子的一个政策，希望能够把这些钱导入消费或投资，整个具体上面的成效，不晓得总裁您的看法如何？跟委员报告，就是我的报告里面也讲过了，就是实际上负利率最主要就是因为他们采用量化宽松嘛。另外，控制的结果呢，银行钱又把它存到中央银行里面去，所以他逼他要逼他出去，所以他对他的超额准备给他扣利息嘛。但是负利率来讲的话，第一个，汇率是有效果的，除了日本以外，其他国家的汇率真的是达到本质的效果。而他的通膨预期呢，我们用那个 tip 去给他算的通膨预期的话，没有提高，反而下降。没有，总裁不好意思哦，我现在不是在问那个其他国家负利率的经验，我指的是说我国啊，过去这几年我们虽然没有采取负利率，但是我要点出来的是，我们实质的利率算是低的嘛。对对。那我相信央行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绝对是利益良善，希望就比较低的实质利率，然后能够促进投资还有消费。是。那过去这几年的经验累积下来，不晓得总裁对于这件事情预期的效果是不是有达成？对于整个我们现在实施这么低的利率的政策，延续这几年下来，不晓得您有没有什么评估跟看法？给委员报告了，就是说，在利率在高水准的时候降下来的时候，它对于有效需求的效果会比较大。假如利率已经低到某一个水准，在降的时候，根据实证的研究，它的效果会比较小。所以我大概可以换句话说啊，就是说，我们现在虽然持续的去实施低的利率，但是可能从货币政策的立场来讲，央行能做的大概都做了，其他的大概都超出央行的职权范围之外了。所以我在呼吁，就是说要一个集体的措施，就是说除了宽松的货币政策之外，要搭配财政政策，特别是在利率低的时候，财政政策效果特别大。因为在普通时候用财政政策会产生资金的排挤效果，会把利率抬高。但目前呢，你采用宽松的扩张性的财政政策，利率不会调高，所以它的层次会很高的。另外就是要结构性的改革。谢谢总裁哦。去年在大概我记得是5、6月的时候，因为面临的日韩两个币值的贬值啊，曾经有一股声浪出来啊，就是说希望能够压低我们的汇率。是。那个时候，我目前手上的资料啊是总裁非常豪气的直接说 nay 说 no，说我们面对啊国际竞争，台湾企业要提高生产力。那我不知道说，总裁如果未来再度面临竞贬这样的状况的话，是不是会维持像去年一样的立场？像委员报告呢，我在
站在这个地方，我的答案永远是汇率由市场供需决定的。我一直强调汇率由市场供需决定，跟委员报告了，汇率有，你比我清楚，汇率不是单单台湾的问题。美国财政部每年出示两次国际经济与汇率政策报告，将来 TPP 呢，它后面还有汇率条款，所以汇率有不是单单我们有为所欲为的自由。没有，我事实上啊，去特别点出去年这件事情啊，就是说，我对于你去年能够有那样的风骨，顶住这样子的压力，我事实上是非常肯定的。那希望未来如果在面临相同的情况的时候，央行还是能够顶得住压力啊，能够坚持刚刚总裁所讲的那个原则。但是不晓得总裁看不看得出来这一个画面是什么？这个是耶伦吧？是不是耶伦？没有错。这个画面啊，是美国联准会他们在开会的时候啊的画的画面。meeting 的时候会 meeting room 大概是。对，没有错。那其实我没有去参加联准会的开会啊，但是总裁知道我怎么可以拿到这张照片吗？我只要上联准会的网站，就可以看到他们联准会开会的状况啊。因为我在财政委员会是新兵啊，从来没有面对过央行，所以我在家做功课的时候，我就先第一步先去央行的网站上看，看上面到底有什么东西。然后我后来又到美国联准会的网站上面看，看到我在上面啊，竟然可以看到他们联准会 board meeting 在开会的状况完整的影带，看每一个委员的发言，我就觉得很好奇说，他们到底的规范是什么？结果在他们的阳光法案之下，他们的 board meeting 啊，事实上整个会议记录是有公开的。那里面我知道里面有鹰派跟鸽派的委员，两个有不同的出身，他们可能对很多事情的看法不一样。那但是正是透过这样子充分的讨论啊，跟资讯的公开，让对整个总体经济产生会影响很大的汇价利率到底是怎么形成决定的，可以让更多人有资讯沟通的管道。那我不晓得说总裁会不会考虑说，未来央行里监事会的会议，我现在还不敢直接要求那么激烈啊，说这样的转播，但是最起码是事后的会议记录是不是有可能可以公开？跟委员报告呢，事实上我们每次理事会理监事会联席会议之后，中央银行都会召开记者会。这个我了解，我们在记者会里面跟媒体有做充分的沟通。没有，因为现在外界其实大家比较产生比较多讨论的，因为去年财委会开会的时候，我记得那个时候大家在讨论九月十二月是不是要再调降利率的时候，又有问总裁，那总裁说就是一致决，那就是大家都看法事实上都一样。那过去央行很多理监事会议的决议，我看记录似乎也都是一致决，但是我是可以建请啊总裁还有央行可以考虑一下，是不是可以比照其他国家，像有其央行地位的国家，他们事实上在事后的会议记录事实上都可以公开，让大家看到说，哎，每一个委员在针对这些议题发表意见的时候，他们的看法是什么。那这个只是建请总裁或者跟央行的同事进一步的讨论，看一下其他国家的做法。那我觉得对于整个关心整个台湾总体经济发展、汇价还有利率的人，对于整个央行做成什么决策，能够有进一步的了解，还有考虑的因素到底是什么？谢谢。那接下来这个表啊，是 MSCI 在2010年的时候啊，曾经把台湾放进观察名单，就是要不要把我们从 Emerging Market 到已发展的经济体。那他们说他们要开始把台湾放到可能评估的名单当中。那这里因为我担心字太小总裁看不到，所以我今天早上开会以前有把2014年的报告给了总裁。2014年的报告，他们决定把台湾移除观察名单，还是把我们放在Advanced Emerging Market 的，是不是可以再给我30秒，主席，让我把它结束掉？那他事实上点出来啊，台湾之所以没有办法进入已开发的经济体，他点出了说，台湾目前的资本市场或者经济规模流动性都很好，但是他说有在法规上面的一些限制，他特别点出了三个障碍。那不晓得说就这三个障碍啊，央行是不是认为说我们有可能在短时间之内去进行制度的改革来达成？
谢谢，非常感谢黄委员把这个资料给我。第一个我答误一下子，因为新台币不是一个 international currency， 它不可能全世界 24 hour trading， 但是 anyway 在国外的 24 hour 有 NDF 的 新台币可以做，它事实上有一点强奸之手段。这个台湾不是一个美金欧元一样的准备货币。第二个 prefunding 的问题哦，是让它弄错了。大的公司啊，台湾有几家国外常常进来的公司啊，它不必要 prefunding， 但是那些我进来或者是小规模的投资人，那我们券商当然怕他，当然要 prefunding， 所以这个是券商的 risk management 的问题。第三个 ID 的问题我会再去研究，这个问题呢我会一个报告给黄委员。好，谢谢，谢谢。请黄昭顺委员，黄昭顺委员，黄昭顺委员质询，请廖国栋委员质询。就是有请总裁好吗？总裁，你知道我不是这个专业的哈，我贸然跑来这里啊，是因为有一件事情，怕你啊被蒙在鼓里，跟你讨教讨教一下哈。